下面的病都会这样，不好意思看，找不到医生看，主要是什么症状为主啊？最主要是不能打喷嚏。走得快点会流出来吗？那不会。打喷嚏、咳嗽会流出来的吧？啊。每天都要用个卫生巾啥的，拉裤都不敢，因为到夏天了嘛，很严重。做掉好了，排尿困难吗？目前还行。上厕所要等一等，还是马上就能解出来？不需要。晚上起来几次6到7次。有焦虑症吗？焦虑。对。有一点。对的，因为这种跟焦虑有关，晚上的跟焦虑有关。对。白天是跟这个盆底功能它松掉了有关系的，就咳嗽啊、打喷嚏漏。但你晚上起来7、8次，有时候可能就是睡眠有问题，一般是跟焦虑有关。你只要没有糖尿病、脑梗或者脊髓损伤这些病没有啊？这些没有。那你手术做掉就可以了，不要紧。不需要做呀，我想保守一下，行不行？保守说白了没用，你保守好了我没关系，你做电刺激，但是没用的。没有。我以前感觉还能管一段时间，现在就是每天都是这样。如果今天你只有2、3滴进来了，我就让你保守，不要你说我就不让你开刀。但是你太重了，你比如说我在这边治疗了2个月，钱花的老多了，结果发觉一点用也没有，那还不如直接手术，手术很快10分钟就搞定了。如果做比较就近的医院做，他隔天要去的，你这个跑太远也不现实。但是呢，我把标准答案告诉你，就是一般来说像你这种情况。程度应该属于重度的话，就直接做掉就可以了，这是最直接的方法，就是说最效果最好。如果想试一下保守也行，现在我们正常约床也要1个多月。一般我们不去推荐做理疗，因为说白了没什么用，没用，真的没劲，我也没劲啊。你有跑进病人跟我讲，哎呀，医生你给我做的治疗一点用也没有，那我感觉我也很差。因为我儿子也是在康复科嘛，他说可能是这个是不行。家属是昨天跟我说的，他说还是把它做掉吧。虽然是手术。不用剖开肚子的，这小肚子穿2个小的洞，把它一拉就好了。那需要多长时间恢复啊？就1个月，不要干重活就可以了。1个月不要干重活，那我就预约吧。到时候是您做吗？当然是我做的。你们是白衣天使吗？其实说白了，老百姓其实大部分人都赚钱很困难，现在不是太容易的。哎呦，做手术我都做怕了，去年这个做了几次。这个你应该不会怕，它不是一个破坏性手术。什么叫破坏性手术？哎，你这个要切掉了啊，这个挖掉了啊，重新缝了，这么对身体其实是有影响。我们这个东西，你身上东西我不是动你的，拉紧就行了，没什么其他东西。